老六穿越到修仙世界，发现如花似玉的未婚妻竟然当上了圣地圣女，本想着这回能抱上大腿，突然未婚妻拔出长剑。这什么情况？刚穿过来，手里香喷喷的软饭还没来得及吃，这就要飞走了。我如今是圣的圣女，也不过是一品灵根天赋的杂役弟子，你我完全两个世界的人。你若答应，便拿着这袋灵石离开圣地；你若不答应，哼哼。我操！天赋虽然差了些，但有宝贝，倒也不是完全没机会渡劫成仙。我答应了，但我不会离开圣地。我也想追寻一下长生大道，这不过分吧？你就是个垃圾的一品灵根，自己不知道吗？那咋了？10天后杂役考核，还在末位的人会被淘汰，你过不去的。杂役弟子什么时候搞的末位淘汰制？我会向师尊提议的。还有，你我之间的事，我不希望有第三个人知道。若你敢打着我的旗号做什么，那就别怪我不客气了。啥意思？为了他这点醋包顿饺子，好，亏老子前身把你当白月光，给你当舔狗，结果在你心里老子竟是烂人一个。行，你给老子等着，迟早有一天，老子要当着全圣地弟子的面休了你。孟执事，您今天怎么有空过来我这里？上头刚下来的命令，10天后杂役考核，实力最弱的那个要赶出圣地。你小子好好准备准备，争取把倒第二那货给干掉。虽然你当初给本执事就送了100两银子，但你放心，本执事不记仇。你知道的，店里的2个人里，我最看重你了。行了，你好好努力吧，我先走了。这地方太热，不是人待的地方。哼，当年柳家要是没有秦家帮忙，早都被灭了9族了，哪还有现在的富贵？算了。还是想想怎么把考核这关给过了吧。虽说这玩意看着平平无奇，但我能魂穿过来，都是因为从地摊上摸了这东西，所以这玩意绝对是个宝贝。起先虾人不知道这宝物的作用，但昨夜当他尝试滴血认主之后，他明白了，这是他能否走上仙路的关键。这炼宝炉究竟是哪位大能造出来的，虾人不得而知，但是他能够将废丹转化成极品丹药，这简直太逆天了。不过炼宝炉启动需要能量，一头1级妖兽的妖丹能将一炉子1品废丹转化为1品成丹。嘿嘿，只要有足够的妖丹，我就能不断变强，日后收拾柳如烟这个娘们易如反掌。妖丹要是没记错的话，外门灵善堂在杂役峰后山养了不少1级的赤羽鸡，肥水不流外人田嘛，都是圣地弟子，谁吃不是吃。妖丹啊，好多的妖丹，忍不了了，今天必须开荤。先来一炉子培元丹试试水。炼宝炉启动。哈哈哈，道爷我成了，道爷我成了！修炼，从今天开始，废丹房是我家，谁都赶不走老子，耶稣来了都不行。擦，这灵根也太弱鸡了！这么一颗丹药下去，吸收率才10%左右，灵根不够，丹药来凑，我他妈不信了！就一个炼气2层还过不去。就这样，虾人靠着2炉子丹药一直修炼了整晚，终于在天快亮了的时候，他突破了。总算到了炼气2层，这下杂役考核肯定是稳了，但想追赶柳如烟肯定不够。不过还好，老子丹药管够。接下来的几天，虾人白天修炼，晚上去后山偷鸡。等到了第9天晚上，虾人结束了修炼。经过这段时间的修炼，此时虾人已经突破到了炼气4层，距离5层也只有1步之遥。这般修为，在杂役弟子中当个第一，轻轻松松通过外门考核，成为外门弟子也没什么难度。不过这辈子我打算在废丹房待到死了，谁也别想让我挪位置。我劝你小子别白费力气了，就你这天赋，再怎么修炼也是白费功夫。孟执事，您怎么有空过来我这里？这里有50两，拿着它，明天考核，你走个过场就行了。为什么？你小子整天在废丹房待着，什么时候把内门的真传弟子给得罪了？我不到啊，杂役弟子我都没认识几个，我怎么会跟真传弟子扯上关系？那人家为什么要让我警告你？那位师兄亲口和我说的，要么你拿钱走个过场，然后离开圣地，要么他让炼气3层的王大彪明天考核的时候废了你。柳如烟，莫非是他的意思？可不对啊，这种事他假手于人，那不是相当于把关系公之于众了吗？行了，该说的我都说完了，你自己权衡吧。这破地方真不是人待的。师兄，你嘱咐我的已经办妥了，有劳师弟了。
别动，偷鸡贼，让姑奶奶抓了个正着吧。我就说这2天吃羽鸡怎么越来越少。转过来，把黑布招了，让姑奶奶看看究竟是哪个不要脸的过来偷鸡吃。这位师姐，您可千万别乱来，师弟可就靠着这张脸吃饭了。呸！谁是你这偷鸡贼的师姐？师姐，我不是偷鸡贼，我只是过来拉个屎而已。拉屎？你当我3岁小孩吗？我真没骗你，你要是不相信，你看看你脚底下。你敢骗我？师姐，我王大彪绝对不是偷鸡贼，我只是想还这些吃羽鸡一个自由而已。如果我有半句假话，就让我王大彪天打雷劈。王大彪，你给我站住！师姐，小心脚下有屎。王大彪，你死定了！还想跑？你跑得了和尚，你跑不了庙。我这就找孟扒皮去，我不相信姑奶奶找不到你。哼！刚才那好像是灵善堂的白洁师姐，这要是让她抓住，怕不是得把自己皮扒了。本来还想着抓完鸡之后暗中把王大彪解决了，但现在这情况，还是等到后半夜再说吧，省得被白洁师姐给发现，坏了计划。痛快！来，继续哈！兄弟们，那门真传师兄给了我50块零食，让我们只要明天考核的时候看见虾仁，然后废了他。哪个不开眼的敢踹你大彪爷爷的门？你就是王大彪。原来是个师妹呀，不知道师妹深夜闯进。放肆！原来真是你王大彪干的。好啊，今天姑奶奶不废了你，我就滚出圣地，神火符。炼气5层。偷鸡是吧？你还调戏师姐是吧？师姐饶命，这其中定有什么误会？师姐饶命啊！白师姐还请手下留情，所有的杂役弟子都说王大彪没去过后山，他是被冤枉的。那这么说来，我真的打错人了。师姐，我冤啊！哼，出言不逊，不是你偷鸡也该打。老孟，这杂役峰没有别的人叫王大彪了吗？没有了，杂役峰所有弟子我都记得清清楚楚，尤其这王大彪，当初他进门时候送的是一尊玉座金佛，1尺多高。那这么说来，那个混蛋又骗了我。弄一个王大彪有点此地无银300两的嫌疑，要不然一起弄了。哥们，今天就给师兄弟们好好上一课。老六是真的够，为了能够顺利通过杂役考核，他不仅在水源里下了泻药，而且还要给兄弟们来点颜色瞧瞧。只是所有人都想不到的是，他的修为早已是杂役弟子中修为最高的存在，如此行为简直令人发指。造孽啊！要不是有人找麻烦，我能在废丹房一直苟着猥琐发育，如今只能走一步算一步了。所有弟子听着，一次过来抽签，抽到同一个数字的即为对手。另外，此次考核您要定下排名，所以败者也要继续和败者打下去，直到分出最后1名。所有人不得懈怠。这就是扒皮老孟的实力，厉害！小子，一会儿该怎么做？我想你应该清楚了吧？大彪师兄，你这是什么情况？我要是没记错，你好像一直在灵药园教大粪吧？什么时候受了这么重的伤？莫非大粪成精打人了？你妈！大彪师兄，冷静一下，广场有规矩，禁止弟子私斗，你千万别被他给激怒了，等一会再收拾他。好，我们走。一会还不知道是谁收拾谁呢，哈哈。77号，第2轮才轮到我，正好趁此时机好好观摩观摩。比赛开始，比试开始的信号刚一出现，广场上剧烈的碰撞声便瞬间响起。虽说孟扒皮没奖，但按照惯例，前10都会有奖励。为了这些奖励，一个个施展出浑身解数。什么情况？对波啊，玩毛线体术，这是瑶光圣地，不是特娘的姚坎达。家人考虑好了吗？考虑好了，走个过场就打算走人，毕竟小命最重要。不错，你是个聪明人，以后在俗世遇到麻烦可以回圣的找我，如果有时间我一定帮你。有时间这个词很微妙啊，不愧是你孟扒皮呀，画个饼都抠搜的。就在2人说话间，拳到肉的第1轮考核已经结束，这就是杂役弟子之间的较量，最强的也就炼气3层，弱的炼气1层，胜者趾高气昂，输了的唉声叹气，但绝望的没几个，因为都知道这一届杂役弟子中有1品杂灵根的虾仁垫底。第2轮准备到你了，
上去就认输吧，速战速决。到时候我去你那里陪你喝2杯，给你践行。不过我最近手头紧，你先给酒钱垫上，等宽裕了我再还你。真不愧是你梦扒皮呀！不用说，对手王大彪无疑，抽签有内幕，已经不是啥新鲜事了。王大彪对虾仁，你们说这废物能撑多久？我才艺照苗。小子，我认输吗？算算时间，应该要发作了才是。我自进圣地以来，还从未跟人交过手，实在是有些遗憾。要不然，我先切磋一下，再认输。大彪师兄，承让了。承让啊，承让！你他妈赶紧！你他妈再不认输，信不信老子？我操，爆装备了！虾仁一拳给王大彪打出伤了，开他妈什么玩笑？这么生猛的吗？看得我肚子都不舒服了。此时观战的众人忽地夹紧了双腿，悄悄往场外退。但是在交手的其他人却惨了。我认输，我也认输啊！我先认输。我也认输。我这么厉害吗？你真走了狗屎运，肯定是灵善堂的饭菜出了问题。擦，真他妈的臭！你要是识相的，就赶紧自己走人吧。那位真传弟子不可能就此罢手的。本来还想猥琐发育的，早知道有人铁了心要一直找我麻烦，还下什么药，直接显露境界，干王大彪一顿就是了。鉴于众弟子身体抱恙，考核明早继续。杂役风的丑闻闹得沸沸扬扬，好在被众执事给当场压了下来。没办法，太丢脸了，因为计划有变。虾仁准备明天夺冠，考核第一他要了。师兄，杂役风那面出了点小意外，不过师兄放心，那个小杂役明天肯定会离开圣地。我不希望再有意外发生，机会无论是谁，我通常都只给1到2次。你出去吧。经过一夜云雨术的冲刷，广场已经洗了个透彻。为了遮掩味道，还特意搬来了几座紫铜香炉，檀香跟不要钱一样的烧。比赛也照常进行。抽签之后，虾仁知道了自己今天的对手陈恒，与王大彪一样的炼气3层弟子，这次拿第1的热门选手。2品水火双灵根，比我好不到哪里去。不过这家伙有超能力，呵呵。你小子居然还不离开圣地，莫非是活腻了不成？孟执事，您这是什么意思？装傻！哼，虾仁，别说我没提醒过你。圣地内虽说禁止弟子生死相斗，但你只是一个小小的杂役弟子，你若是出了事，可没有人会为你出头。多谢孟执事提醒，不过我相信圣地内还是有公道存在的。孩子，圣地真不适合你，还是回家找你娘亲吃奶去吧。21号再不入场，将判弃权认输了。原来是陈恒，我说对手咋一直不出现？8成是弃权认输了。要是换了我也肯定认输。废话，哪个蠢货会和陈恒交手？那不是早中的吗？这小子胆子挺大啊，竟然还敢出现！你竟然真的敢上场？为什么不敢？你很厉害吗？你有种！今天我若不废了你，老子和你姓。火球术！你给我去死吧！我操！我尼玛，拉屎拉出幻觉了！此时，所有人都懵逼了。这个境界已足够虾仁晋升外门弟子。孟祥辉和王大彪也懵了。这他妈是虾仁，不会是让人给夺舍了吧？难道他是个仙2代，只是一直低调行事，然后现在不忠摊牌了？不可能，这不可能，假的，一定是假的，肯定是早上吃菌子汤吃出了幻觉。昨日一拳击败王大彪师兄，今日又一招将陈师兄打倒在地，偌大的杂役风，竟无人是我一合之敌吗？如此无趣的比试，当真是寂寞如雪啊！众弟子闻言，无不黑脸咬牙，恨得牙根直痒。可偏偏又没人能反驳，因为杂役风上，哪怕老弟子之中，炼气4层也的确算最强了。毕竟到了第4层的，全去了外门，谁还会在杂役风过苦哈哈日子？就这样，在众弟子仇恨拉满的眼神中，虾仁一路虐菜，没有任何意外的拿了杂役考核第1。这是你小子杂役考核的奖励，奖励是30块下品灵石，1瓶培元丹，1支青玉伏笔，加上打赌的2两银子。灵石和培元丹对虾仁来说都不算啥，可那青玉伏笔倒是乃是中阶法器，能提高会符的成功率，正好是他现在所需要的。你小子脏的可真够深的！你老实说，你是不是隐瞒了背景？其实你不是个普通商贾的儿子，而是和陈恒一样，乃是王侯权贵子弟。
哎，事到如今，再隐瞒下去也没什么意义了。不错，家父正是秦二河。每次修炼，这个老六都得找个没人的地方，因为他穿越的时候带了一个炼宝炉。别看这个炉子又破又旧，但你只要把有毒的废丹和妖丹扔进去，就会得到金光闪闪的极品丹药。虽然拥有可以逆天改命的至宝，但成长却需要时间。为此，老六给自己编了个仙二代的身份，狐假虎威，欺骗众人。没错，家父正是秦二河。秦二河很有名嘛，家父隐世多年，一向低调，有关他的事，我却是不能告知外人，还请孟执事见谅。这小子别不是在诓骗老子吧？不过看他这般不惧真传弟子的模样，好像也不是没这个可能。或许他爹秦二河真是某个厉害的隐士大能也说不定。孟执事，你可知要找我麻烦的那位真传师兄，他叫什么名字？是张潇，那可是一位金丹初期的大修士。张潇知道了对方是谁就好，那我便有应付的法子。考核结束，虾仁变回了心爱的废丹房。不过，关于他夺得杂役考核第一的消息，却传遍了整个杂役峰。听说了吗？虾仁一拳把王大彪打出降，又是一拳打败炼气4层的陈恒。这小子肯定是有什么机缘，要不然凭他的杂灵跟天赋，怎么可能短短时间进步这么快？对，这小子肯定得了什么大机缘。行了，你们该干嘛干嘛去吧。王大彪，记得把后山的大粪都浇灌到灵植上。不要啊！这些丹药最多能支持我修炼10天，妖丹也只剩下10枚，后山的赤羽鸡也抓不了，被白洁师姐看得死死的。要是让他抓住我的清白，可不保啊！看样子必须云古房市走一趟了。什么是修仙？修仙不是打打杀杀，那都是人情世故。这炼丹房有圣地，所有丹药的废丹，我要来把大的，找个金丹大佬做靠山。只要在圣地内把酒敬明白了，把鱼头摆正位置，还怕你一个区区真传弟子？那不是笑话。哦，法宝秘籍，丹药灵草便宜卖了啊！这位师弟，要不要来照顾一下师姐的生意？这师姐真是人间尤物啊，险些乱了我的道心。这修仙好啊，这仙得修啊。抹了一下口水，因为囊中羞涩，所以虾仁只能恋恋不舍地离去，赶往方氏管理中心。有什么要办的？我要摆个地摊，10两银子一天，不分地道，但切记别在方氏闹事，不然后果很严重。了解。办理好手续，虾仁也不挑地方，在灵符店铺前便找了一个空位处，将5瓶培元丹摆了上去。虾仁的培元丹价位明显是高于市场价的，但是贵有贵的道理，谁让它的品质好呢？卖培元丹了，走过路过不要错过。此培元丹乃大师出品，1粒顶2粒，1粒顶2粒，真的假的？自然是真的。我观这位师兄面如冠玉，身具贵气，自是识货之人。你若不信，打开一看便知。面如冠玉，嘿嘿，说的还怪对了，不用打开了，你一看就是个诚实的人。给我来1瓶吧。师兄果有仙人之姿，师兄收好，师弟祝师兄他日必定羽化飞升。那就借师弟吉言了。钱货2气，黑脸弟子心满意足的离开了。啥叫情绪价值？这就叫情绪价值。这位师弟，我可否将丹瓶打开来看一眼？自然可以。相貌老成的弟子将瓶子打开的瞬间，一股芬芳灵气氤氲飘出，周围弟子无不惊讶。就真是极品培元丹，原来不是个奸商啊！这么好的丹药可着实不多见。师弟，这些培元丹我都要了。这是你的1级妖丹。虾仁微微诧异，好家伙，你都炼气期11层了，还刷小怪，这么稳吗？就这么一会功夫，丹药都卖完了，没买到了，后悔没及时下手。师姐，你这种品质的培元丹还有吗？没了，不过我这里还有品质极高的1品菩提丹，师兄想要吗？菩提丹，一干弟子都露出了惊讶之色，那可是能提升数倍修炼速度，令修士进入顿悟状态的丹药。若是3品菩提丹，甚至能提升结丹的成功率。圣地内每一颗菩提丹都价值不菲，1颗1品的，最少也要上百颗下品能使，甚至有价无市。师姐，这菩提丹我自然生用，只不过师兄囊中羞涩，这不碍事。这菩提丹不需要用灵石买，只需师兄帮我引荐一位内门的真传弟子就行，最好是金丹后期的师兄。诸位师兄们，有哪位能帮师弟引荐一位内门金丹后期的真传师兄？师弟将赠5瓶1品菩提丹。5瓶1品菩提丹，有了这些菩提丹，诸姐甚至连助金丹都不用了。只不过引荐一位金丹后期的真传师兄，这也不是个简单的事啊。看来自己是与此地摊上的丹药彻底无缘了。
咋地？老子没背景，这偌大的方式，18000的修士也都没背景，这圣地都草根出身，你特么玩呢？师弟，你此话当真？当真比金子还真，师姐可认识金丹后期的师兄？师兄不认识，但我认识一位师姐，玉竹峰的云燕师姐。师姐那就更好了。这位师姐，只要你帮我引荐这5瓶菩提丹，过后全是你的。果然是菩提丹，这可是好东西，比筑基丹还好的东西。可惜了，我只认识金丹初期的师兄。哎，我更惨，我认识的师兄是金丹中期的，这位师兄真不争气啊！师弟，你可能等我1个月，1个月后云师姐外出归来，到时候我一定介绍她给你认识。1个月时间有点久啊，那这么一来，我就得再弄点妖丹，要准备能修炼1个月的量。不过虽说时间长了些，可只要躲在废丹房里，那张潇倒也拿自己没办法。好，那咱们就1个月之后再在此地见面。短短1个上午，虾仁换了几个地方，一共卖了20瓶培元丹，换了400枚妖丹，足够修炼几个月的了。午后，虾仁从云谷方室迅速回到了废丹房。之所以走得匆忙，只因为他察觉到有人已经盯上了他。每次修炼，这个老六都得找个没人的地方，因为他穿越的时候带了一个炼宝炉。别看这个炉子又破又旧，但你只要把有毒的废丹和妖丹扔进去，就会得到金光闪闪的极品丹药。虽然拥有可以逆天改命的至宝，但成长却需要时间。为此，老六给自己编了个仙2代的身份，狐假虎威，欺骗众人。不仅如此，老六还积极寻找金丹大佬做靠山，以应对圣女未婚妻舔狗的霸凌。而今天正是与师姐约定好的日子。来了，这小子终于出来了。来，此山是我开，此树是我栽，要从此路过，留下买路财。波喜师兄，哥，这1个月不见，他虾老六好像有点变帅了。好像是有点变帅了。2个外门弟子打扮成这样是啥意思？2位师兄，你们这是？大姐，哈哈，这位师兄说话怎么还结巴？大胆，交出储物袋。储物袋就在这里，2位师兄若有本事便自己来拿吧。是师兄，哥，这小子好像没拿咱俩当回事啊。好小子，我看你是真活腻了。今天老子若不好好教训你，我看你是不知道马王爷几只眼。这位师兄，你的实力貌似远不如我。哥，这情报他对吗？他看侠老六的气势根本不是炼气4层，起码有炼气10层以上修为。还有人？好了，我怎么也结巴了？既然来了，何必急着走呢？这位师弟，我若说我是路过此地，你会相信吗？你猜我信不信？师弟天赋过人，我猜你一定会信。这位师兄，你肯老老实实的出来，师弟很高兴。但你说这话显然是在侮辱师弟的智商，师弟有点不太喜欢。师弟，刚才师兄一时糊涂，师兄给你跪下了，你大人有大量，就放了师兄这一把吧。放你也不是不行。那师弟你想怎么样？简单，现在你我角色互换，我是打劫的，你是被打劫的，你自己看着办便是。师兄明白了，这里面是师兄的全部身家，师弟你收下吧。哈哈，师兄是个爽快人，你们2个。嘿，师弟，请笑纳。3位师兄，这不是我强迫你们的吧？不是，绝对不是。那你们应该不会事后举报我吧？不会，绝对不会。真的。看在3位师兄如此诚恳的份上，那此事便就此结果。不过有关我的事，还望3位师兄莫要多说，否则的话，师弟可能便要3位师兄给一个交代。行了，3位师兄可以离开了。就特么这么点东西，穷逼！对于一般的圣地外门弟子来说，这些东西着实不少。可对这3个霸凌惯犯来说，这些肯定不是他们的全部家当。可惜了，这也就是在圣地之内，要是在圣地之外，今日非给他3人来个杀人夺宝不可。现在的虾老六虽然已经能御剑飞行，不过现在还是低调点好，不能过于招摇。修仙可不是为了打打杀杀，修仙只为了能活得更久。装逼那是蠢人才会做的事，他虾老六从不装逼。距离跟师姐碰头还有几个时辰，先去问问丹药换妖丹的事。
真黑啊！3颗菩提丹才能换1枚妖丹，这钱让你们赚的跟特么抢一样。还是这本20块零食的引气诀性价比高，虽然这玩意儿属于烂大街的功法，不过等我修炼之后，唯有化神境大修士以元神窥探，方能看穿我的真实境界。这本老六功法真是专门为我量身打造的。这些日子一直服用菩提丹，虾仁虽说没筑基，领悟力倒是提升了许多。简单的功法几乎是一学就会。虾仁一边走着，一边尝试修炼，没过多久，便将功法掌握的差不多了。隐匿了体内灵力之后，虾仁也不知不觉的来到了先前摆摊的地方。虾师弟，让师姐久等了。不算久，我也是刚来。对了，我还不知道师弟名讳呢。我叫虾仁，师姐呢？我叫云容，我和云燕师姐是一个家族的，不过她是嫡系，我是旁系，但算起来我还是要叫她一声堂姐。原来如此，虾师弟，云燕师姐在绿竹峰正等着咱们，她忙得很，你我还是尽快过去吧。好，有劳师姐带路了。哼，师弟，你能往后站一站吗？师姐，我好像没办法再动了，要不然你往前面一些。唉，反正也没贴上，进就进吧。一个炼气4层杂役弟子，让他也不敢有什么非分之想。禁制已解，你2人推门进来便是。知道了，姐姐人很好，但你别乱说话，免得进去吃苦头。师弟明白，多谢云容师姐提醒。这修仙可真是养人啊！姐姐，他就是要见你的那个杂役弟子，他叫虾仁。这位虾师弟，你找我不知是有什么事？见过云燕师姐，云师姐，师弟此来是想和师姐做个交易。交易？什么交易？我手上有一颗4品结婴丹，只要师姐能帮师弟一个忙，此丹药师弟当双手奉上。4品结婴丹那可是能帮助金丹修士大幅提高化婴概率的灵丹，价值已无法用灵石衡量，是有价无市的宝。哪怕真传弟子冲击元婴，圣地也只会赠送1到2颗。虾师弟，这4品结婴丹圣地内都不算多，你是哪里得来的？此丹是我祖辈传下来的。祖辈？难不成这位虾师弟是个有背景的？那不知师弟要作何交易？实不相瞒，师弟得罪了一位真传师兄，那位师兄名叫张潇，但倒霉的是，师弟完全不知道什么时候得罪了这位张师兄，所以师弟想请师姐出面，让这位师兄与师弟见一面，好好聊一聊。萧，真传弟子之中叫做张潇的，只有那位苍云峰的张师弟。若虾仁当真能拿出结婴丹，别说出面说和了，就算出手教训张潇一顿也无不可。可关键是，这小子能拿出来吗？虾师弟，我能先看一眼那结婴丹吗？自然可以，只不过还需云燕师姐拿出1枚元婴初期的妖丹。元婴初期的妖丹，虾师弟你要此物做什么？师弟需要用它来救一个人，具体的还请恕师弟不能告知。让这小子也不敢黑了我的妖丹。好，我答应你。请云燕师姐稍等，结婴丹师弟放在废丹房了，这便回去将其取过来。好，那我便在此等你。云容，你送虾师弟回去取丹吧。是，姐姐。待回到了废丹房，虾仁这个老六便让云容在外面等着，而他则开始用骗来的妖丹和结婴丹废丹开始炼制结婴丹。发了，这下发了，9颗结婴丹送出去1颗，还剩8颗，这简直是泼天的富贵啊！以后这颗药修炼速度还不得起飞喽啊！云容师姐，这是你的5瓶菩提丹，这次多谢你了。小事一桩，虾师弟，以后还有要帮忙的地方，你尽管来九霄峰找我。1个月了，虾仁这个蝼蚁竟然躲在废丹房整整1个月，他究竟要做什么？特么的，结丹之前就特么活得窝囊，结丹之后还特么活得这么窝囊，那这丹老子不是白特么结了吗？真传弟子的灵鹤传信是谁的信？莫不是江师兄？请张潇师弟前来绿竹峰一见。云燕书。这个老六是真的溜，先是空手套白狼骗了金丹大佬的元婴妖丹，然后用自己的炼宝炉将其变成9颗极品结婴丹，再用1颗结婴丹抱上金丹大佬大腿，让其帮助自己跟圣女未婚妻的追求者和解。为了活命，虾仁也是豁了出去。妹夫，你误会了，我和如烟只是兄妹关系而已，她只是我的妹妹，干妹妹，事实远不是你所想的那样。妹夫，我没有，我不是，你可别造我谣啊！我告诉你。云燕和云容也懵了，圣地的圣女是虾仁的义妹，可这不太对啊！若真有这层关系，虾仁又为何会入废丹房做事？那张师兄，你刚才那话的意思？此事若真如你所说，
那这可能就是一场误会。闹了半天，虾仁和柳如烟完全不是江师兄所想的那样，这不是大水冲了龙王庙，一家人不认一家人了吗？可虾仁明白，这绝对不是误会。从张潇那番话来看，肯定是有人把我当成了情敌。可张潇如此极力否认，此人应该就不是他。若没猜错的话，应该是比他还厉害的一位师兄，否则他不会这般惧怕妹夫这个称呼。哎，真是红颜祸水啊！我过些日子便要准备筑基了，筑基之后便会进入内门，到时你若有事，可用传音玉符联系我，以后你在外门就有我这个师姐罩着你。这残酷的修仙界，哪里还能碰得上师姐这般的好人？啥意思？新定下来的规矩，圣地内所有杂役弟子，凡是到了炼气4层的，和外门弟子一样，每3个月便要外出完成一件任务。完成了的无奖无罚，可赚取贡献值；但若是完不成的，就得去矿场做工1年。这破规矩针对性是不是有点太强了？柳如烟，你是个狠人啊！是不是只要我一出圣地，就会有人背后套麻袋，然后再关小黑屋？给你个建议，你要是觉得任务一个人做不来，可以在任务阁找其他弟子组队。你要是不知道找谁，我可以帮你牵线搭桥。至于银子嘛，我就不要了。这扒皮老孟倒也是势力眼中最有人情味的那个了。多给零食吧。扒皮老孟真不愧是你啊！行啊，我走了，你好自为之吧。这个破地方可真不是人待的地儿。在这个物是人非的世界，老孟只有你特么还是你啊！姐姐，你筑基成功了。成功了。3天便筑基成功，姐姐你真厉害。你来找我，可是虾仁已经离开圣地了。没有，外门候选的令牌给他之后，他先在废丹房里待了几天，之后又跑到云谷房室租了个修炼室，一待着又是10来天，一个一品废物灵根，也不知道整天修炼个什么劲儿。房室的修炼室价格不菲，他哪来的临时租用这么久？这还用说，肯定又是暗地里打着姐姐你的旗号，不知道从哪又骗了一堆好处呗。他要是不这么做，他凭什么能突破炼气4层？就他那个天赋，闷头修炼100年也别想有什么进展。没想到虾仁竟果真是品行如此卑劣的一个人。姐姐，要不然还是我去教训他一顿吧，这么拐弯抹角的，实在是太浪费时间了，我实在是不想等了。还是再等等吧，毕竟我不是寻常真传弟子，身为圣女是要心怀整个圣地，等虾仁完不成圣地任务再说。可若他完成了呢？有你在后面跟着，你觉得可能吗？这倒是。浓郁灵气将盘坐在蒲团上的虾仁尽数包裹。一品5行灵根，修炼之所以缓慢，就因为修炼时候需要吸收炼化5种灵气来提升修为，这也就意味着虾仁修炼需要付出比天灵根修士数倍的努力，加之一品灵根的垃圾炼化效率，这个努力可能还要再乘以1个倍数。可不管修仙路如何的难，虾仁都不会轻言放弃。不就是丹药吗？道爷什么都缺，就不缺丹药。继续。终于筑基了。到了这一步，已经可以参加内门考核，成为圣地的内门弟子。可虾仁依旧没这个打算。这废丹房，我就算是死，也要死在里面。整整60颗的筑基丹，这垃圾天赋也真是没谁了。从云谷方室出来，时隔1月多，虾仁再度回到了他心爱的废丹房。尽管眼前灰尘遍布，可依旧无法影响他内心的激动。筑基成功，寿达200岁。从今日起，道爷我终于算得上踏入仙途了。虽然我现在能入内门，但是废丹房才是我家领不到圣地发放的内门奖励，也就意味着我现在的实力肯定弱于同境界的内门弟子。不过还好，我有超能力，神通法术和法器都可以去方室购买。只不过云谷房室现在肯定是不能再去了，先前买卖1品丹药都被人给盯上了，要是再花上万灵石买法术和法器，那还不得让人给当韭菜嘎了。算算时间，也该去做任务了。明明只是一个看守废丹房的杂役弟子，可叱咤修仙界的瑶光圣地却为了他连改88次门规，而且一次比一次离谱。只因圣女未婚妻一心想要把他赶出圣地。为了针对虾仁这点错，柳如烟包的这顿饺子可以说是煞费苦心。对此老六不仅不慌，反而更加兴奋。
要不是柳如烟，我一个杂役弟子哪里有这么好的机会外出？正好趁着这次任务的机会去虚国走一趟。虚国的修仙方式可比云谷方式大多了，而且那里也没人能认出自己。先炼制一些丹药，到时候换一些厉害的法宝和功法傍身。这次任务要选择难度低、贡献值低、没有危险，并且还要不可重复接取。坚决不能玩高难度，万一引来圣地高层的注意，我想苟在废丹房就不容易了。就你了。虚国京城桃源县有4级妖兽血尾狼出没，将其斩杀，取得完整妖丹，可得40点贡献值，限期1月之内，不可重复接取。领取任务后，虾人便匆匆离开圣地。为了隐藏修为，愣是没敢御剑飞行。等出了圣地势力范围后，虾人直接跳上飞剑，终于体验一把御剑飞行的感觉。不好，是妖兽侵袭，快去请白云关仙师过来斩妖。是，参将大人。不要吃我，不要吃我！快开城门，快把城门打开啊！算你们幸运，遇见小爷我了。战，我求助。快！是仙师出手了，一定是有仙师出手。一个族群能有这么多的4、5级妖兽，将来巢穴附近肯定有大片灵药生长。一众猎头警惕地望着虾人，低吼不得。尽管后者压制了警惕，可他们依旧能判断出来，眼前之人绝对是危险的存在。想跑，五行剑诀。好厉害的小仙师，居然一个都没让跑掉。周。看起来是将所有猎狗都干掉了，但是暗地里肯定有一头狗王在指挥，不出意外，狗王应该逃往巢穴了。仙师，好一位淡泊名利的仙师，这才是我等应该敬重的榜样。见过吕仙师。张参将，你可知刚才那位道友是什么来历？在下不知。想来这位道友应该是追杀残余妖兽去了。为了以防这位道友出现什么意外，我这边过去助他一臂之力，你等便在此地妥善安置百姓。是，吕仙师。跑吧，跑得越快越好。道爷倒要看看你家里究竟能有什么好宝贝。炼气12层修为，啥意思？这是要摘桃子，还是要杀人夺宝？道友请留步。这句话怎地感觉有些不太吉利？算了，还是先看看这老道士究竟要做什么吧。道友追来，不知所为何事。在下吕文秋，乃这太平县白云观的观主，敢问道友如何称呼？在下王大彪，散修一个。王大彪，呵呵。吕道友，你貌似还没回答我的话呢。在下过来，只是好心提醒道友一句，再往前几十里有一头刚刚筑基的火蟒豹，道友追杀可以，但莫要太过深入，以免遇到危险。刚刚筑基的火蟒豹，这特么不是掏上了吗？这咋的？好像更兴奋了吗？难道是我的错觉？王道友，你此来太平县可有别的什么事？若有需要帮忙的，或许在下能帮上一些。在下还真有件事，可能需要道友帮忙。道友直说便是。吕道友，可知这附近哪里有大型的修仙方式？自然知晓，在太平县东面500里，便是京兆府梅县。在梅县雾山有一座大型坊市，此坊市规模仅次京城坊市，背后是京兆府5大修仙家族所掌控。道友若是想去，在下可随时领道友前往。不敢劳烦道友，在下自行前去便是。这老家伙走的倒是痛快，难道他真的是个好人？出于谨慎，虾人以神识探查了一下，一直追踪吕文秋到了极限的1里之外，也没发现异常。就在他以为可能多想了的时候，一只小巧玲珑的青雀忽地出现在了神识范围里。哼哼，送装备的这不就来了吗？算了，放狗王一马，先去雾山方式一趟，买点装备，再收拾这老东西。呵呵，一身法器的散修，不抢你抢谁？小子，要怪只能怪你自己太蠢了，连财不露白的道理都不懂。雾山那附近的风水宝地可不少，能埋在那里也算你小子有福了。来到方室后，虾人低调的在方室里砍价买装备，最后用3枚筑基丹换了3把契合自己的灵剑以及1本氪金神通、仙兵剑诀，这些都是虾人眼下都能用到，也适合自己的。算算时间，出来圣地已经4天多了，若再不快点做任务，那血尾狼万一被水给干掉了，还得回圣地重新接任务。王道友，咱们又见面了。
这老六心是真的黑，他明明想抢夺别人的修炼资源，但他却不自己动手，而是以身为饵，隐藏修为，开启钓鱼执法，让别人组团来打劫自己，然后坐收渔翁之利。王道友，咱们又见面了。等了这么久，可算是等到了这个送财老头子。原来是吕道友，不知吕道友来此地何为？看王道友应当是刚从坊市出来，不知王道友可有什么收获？收获谈不上，只是买了几件灵器罢了。买了几件灵器啊！你一个小散修这么吹牛逼，你家里人知道吗？买灵器还买几件？你以为买大白菜呢？王道友说笑了。谁和你说笑了？你觉得我是买不起，还是这雾山方式没有卖的？王道友此话莫非当真买了灵器？你猜呢？哼！王道友如此戏耍在下，看来王道友似乎是知晓贫道今日此来的目的了。光天化日之下，带着2个藏头露尾的帮手拦路，要不是想杀人夺宝，我真的想不出来你要做什么。你说是吗，吕道友？王道友好警惕的心思，不曾想这都能被你给察觉到。老朽张不平见过王道友，在沙城水源，一时就闻王道友大名，对王道友杀妖救人的一举，可谓颇为敬佩。这2个身上没一件法器，穷逼，有点失望啊。不过算了，苍蝇腿也是肉，挑3拣4的可不是啥好习惯。既然都露面了，那咱们之间也别废话了，一起上吧。道爷赶时间办正事儿，没时间陪你们在这里浪费。啊，有意思。既然王道友如此自信，那我等3人也就不客气了。毕竟杀人夺宝这种事，最怕的就是夜长梦多。专业，这么回事？这王大彪居然一点都不怕。吕道友，老朽最近偶得一件中品法器，便借王道友之手，好好试试威力。诸位献丑了！拿来吧你！没想到张道友你还真是献丑了，战利品+1。这小子竟是筑基初期修士，你前夜追杀妖兽的时候，竟也谨慎了隐藏修为，有什么问题吗？这特么倒是没问题，可关键是你就不嫌麻烦吗？出门在外，安全第一，这个道理都不懂，活该你被反杀。灵气还是中品灵气，你居然真的买了灵气！此时的吕文秋彻底懵，隐藏筑基期的修为也就罢了，还真买了灵气，人怎么能有实力到这种地步？李道友，我突然想起来，我娘子好像要生孩子，我便不多待了，咱们就此告辞。想跑？你跑得过飞剑吗？不要杀我，王道友，我愿意将我全部身家给你，只求道友放老朽一条生路。我看你是老糊涂了，杀了你，你的储物袋不一样是我的吗？啥意思？自己主动撞上去？这吕道友是在帮我减少杀孽，看不出来啊，他人还怪好的嘞。你别说，这第一次舔包开盲盒，弄得人还怪激动的。总的来说，这小伙子还算有些家底，在散修中也算不错了。这老小子白特么活了，穷逼！吕道友有县城百姓供奉，家底应该比这俩更殷实。啥玩意？你特么全部身家就只有这点垃圾？你不坐镇县城啊？老百姓的供奉呢，都让你挥霍了。还有这件是什么鬼？还特么纹了一道残灵纹，半灵气。哎，这关主让你当的真是太失败了。这一趟其实也算有收获，且收获不小，毕竟没本钱的买卖，一把半灵气法剑正好是自己现在所需要的。平时御剑飞行，正好用此剑代步，毕竟中品灵剑还是太显眼。若一些不富裕的金丹散修剑了，怕不是直接动手强抢。至于那一堆画符的笔墨纸砚，以后有机会了，倒是可以尝试一下。小二上酒，要最好的酒，再把店里的招牌菜随便来2样。得嘞，客官请稍等，酒菜马上就到。小二，你们这里一直都这么多人吗？那倒不，只是最近听说城外有好些头厉害的狼妖出没，然后附近村子里的大户人家便都城内躲灾来了，
好些头，任务上不是说就一头吗？怎地突然多了起来？那朝廷衙门没想办法应付吗？当然想了，您看见了吗？那几位都是仙师的仆人，个顶个的好手，都是跟仙师们过来杀妖的。你的意思是桃源县衙门请了许多仙师过来？请了不少，说是狼妖太强，人不多处理不了。这样，那这么看来，自己的动作可得要快一些了。万一被人捷足先登，那可就得回去重新挑选任务。这一来一回，不知又要浪费多久时间。客官，我去给您催催菜去。任务的确是要尽快完成，可自身的安危也不能轻视。狼妖忽然多了起来，其原因如何？狼妖之中有没有修为在筑基初期之上的？这都是未知之数，不弄清楚了就孤身贸然前去，着实有些冒险。要不然晚上出去寻几个同伴。桃源县来了不少的仙门弟子，此事应该不难。待吃饱喝足，虾仁便走出客栈，展开神识，寻一些靠谱的杀妖搭子。可走着走着，虾仁眉间忽地一动，神识竟突然发现有人在背后跟着自己，而且意外的是，那人还是个熟人。没想到还真打算玩麻袋套头的戏码。呵，小丫头片子年纪不大，心还挺狠。这修仙界根本没有好人啊！我就是低调出来做个任务，前有道友将我当成炮灰，后有心机女要给我套麻袋，真是太难了。师兄你轻点，别让那个王大彪听见。没事，那个姓王的，一个炮灰蝼蚁罢了，进山之后必死无疑，让他听见不是更刺激吗？有人主动送上门找死，那可就不能怪我了。这种铁赚不亏的买卖，谁不喜欢干？诸位，那头12级狼妖先前被我打伤逃入此山，但此妖铜皮铁骨，力量极大，还懂得妖法。你等若遇见了，切莫轻敌大意，若自觉不是对手，可用活法提醒。咱们也走吧。他往我身上蹭了什么东西？无色无味，若不是神识察觉到对方的小动作，还真发现不了。这蛇在林间十分多见，咬人后只会疼2天，不会有性命之忧。那么多人不咬，这蛇怎么单只攻击我一个人？你一条蛇不能也是个颜控吧？等等，难道是何修文往自己身上抹了某种能吸引妖兽野兽的药粉？王道友倒是警觉，死蛇竟连我都没能察觉到。可能是陆道友昨夜没睡好吧？那药粉真的有用？不知死活。好快的反应！这人怎地如此警惕？这位道友，你是不是有些吻得过分了？3位道友，你等怎么离我如此之远？只是刚才有些事要谈，故而才离道友远了一些。谈事？什么事？不知能否与在下说一说？抱歉，此事乃是我宗门机密，所以……灵光山好歹也是仙门大派，3位道友所说的机密，应该不是只让在下做饵，好引妖兽前来吧？你都猜到了。不得不说，何道友先前拍我肩膀那一下，力道着实有些重了。你既已有所察觉，又为何要跟我等进山？当然是杀人夺宝啊！哈哈，既然如此，就别怪我们不客气了。青灵锁去！我操！上品法器，看不出来啊，小小灵光山外门弟子还挺有货的。不错，这桃源县真是没白来。周，战利品+1。你竟然隐藏修为！炼气期12层又如何？只要你不是筑基期，一样要死。我操！装品灵符，难怪敢往我身上抹药粉吸引妖兽，还不怕引来12级狼妖。这中品灵符一张上万灵石，可不是谁都有资格买的。这陆恒竟还是个有超能力的主。火球术，这不可能！你一个筑基修士，怎么会来大青山这里？这特么的不合理！谁说大佬不能来新手村虐菜？你等，若不动歪心思，我也懒得对你们出手。行了，去死吧！哈哈，又到了刺激的舔包时刻了。这陆恒真是仙2代啊！灵石丹药和灵符以及法器数不胜数。不错，又是收获满满的一天。解决完了3人，虾仁也怕被灵光山惦记上，于是裹了3发破球术，毁尸灭迹之后，又脱下了原来的衣服，换上一件新的衣服，上扎了药。要再穿下去，恐怕接下来会有源源不断的麻烦。这是500年开花、500年结果的清玄玉果，这可是能炼制3品丹药的灵果啊！这大青山里竟还有这般宝贝！难道这是老天爷送老夫的一场造化？
清玄玉果，它是我的了。完了，筑基期的狼妖，救我！你可以去死了。筑基初期血尾狼，清泉玉果，好家伙，此地竟有如此多的宝贝，这下不是又要发财了吗？快！又是一炉2品丹药到手了，这筑基期血尾狼的皮毛也是不错的炼器材料，不可浪费，一并收取了。等去京城神兵堂之后，便将其卖掉，也能小赚一笔。哎，陈道友死在杀妖的道路上，实在是我辈楷模啊！陈道友放心去吧，你的遗志在下全都继承了，以后加某定与妖族势不两立。被我抓到了吧？让你这姐姐的名号到处骗人，这次困你2月，这一瓶是屁股丹，够你吃上半年的。困我2个月，你给我半年的量是什么意思？我可能会忘。这是我师尊赠我的2品封山阵，就算炼气12层大圆满也破不掉。你在此地安心待上2月，尽量少做无谓挣扎，免得伤了自己。你不想骂人吗？骂人做什么？我困住你，你不该愤怒吗？愤怒有什么用？又打不过你，大不了2个月之后就去矿场待1年呗。哼，我看你真是没救了。既然炼气12层大圆满破不了，那筑基初期应该没什么问题。给我破！这封山阵的确不俗，只不过他现在是道爷的了。2日后，虾仁在神兵堂定制了自己需要的剑丸，便离开续国京城，御剑低调回到圣地。回来第一件事就是交了任务。试问丹房应不好，却道此心安处是无香。老六为了变强，别人拼命才敢服的暴力战，他却是当成糖豆一样疯狂笑，而这一切只为修炼魔师得来的9变真火。虾仁知道自己资质极差，如果连这点痛苦都忍受不了，那还修个锤子剑？9变真火，给我凝！快！终于成功了，也不知这9变真火力量如何。突然，坏了，暴灵丹的副作用来了！吃了这么多暴灵丹，这下有的受了，估计得休养几个月了。接下来的几天，虾仁像个病人一般躺在藤椅上。来送废丹的弟子见了，无不显露诧异。才来废丹房几个月，这么快就要职业病挂掉了？得去告诉孟扒皮一声，虾仁快要不行了。这扒皮老孟在诸多势利眼当中也算是比较有人情味的那个了。早让你去外门，你非是不听。现在好了，要玩了吧？连累我还要临时找人顶你位置，真是造孽。看在你我师兄弟一场的份上，你的后事我可以帮你处理了，而且也可以给你打个友情折扣，95折，你看怎么样？当然了，你要有遗产交给我，那打5折也没关系，你觉得如何？你大爷的，亏道爷还以为你总算干回人事儿，结果还是对银子念念不忘，真不愧是你啊，孟扒皮，任这世界如何物是人非，你特么还是那个你呀，孟执事，我只是病了，可还没到要死的那一步呢。没要死，那真是可惜了。行了，既然你没事了，那我也就不多留了。你这破地方太脏，真不是人待的。对了，太虚幻境又要开启了，你现在实力不错，有时间也可以进去玩玩。我操！太虚幻境最近忙得很，怎么把这茬给忘了？太虚幻境每年开启，既是为了弟子历练，也是对实力不错的弟子的一次奖励。只要有弟子令牌，哪怕是杂役弟子，也可用令牌凭空进入太虚幻境。进入之后，太虚幻境会自动生成只有你一个人所在的洞天世界。在这个洞天世界内，存在有诸多妖兽，每一头妖兽都是由灵力所凝聚而成的实体，修为与幻境内的弟子相关，杀的越多，给的灵气回馈就越多。若能在身份令牌上所显示的杂役杀妖榜，又或者是外门杀妖榜上名列前10，幻境还会奖励一次灵气灌体，排名越靠前，灌体时间就越长。在这里边，你无法隐藏实力，幻境所生成的妖兽一定会和你修为相等，也不必担心排名比同门靠前而引来嫉恨。因为进去之后，你可以给自己取个化名。太虚幻境每次只开启半月时间，错过了就要等1年之后。如今我处在筑基初期，若能得到灵气灌体，修为势必会有不小的提升，所以这次机会一定要把握住。
接下来的时间，虾仁每天都在服用大补丹。入太虚幻境之前，必须要让身体回到之前的巅峰状态。太虚幻境正式开启，只要将灵力注入弟子令牌，令牌会立刻打开幻境通道。一旦进入其中，所等待弟子就将是激烈的杀戮，受伤是无法避免。可只要能及时的再次激活令牌，就会安全的被传送到进入幻境前的所在位置。为了保险起见，还是先把法器拿出来为好。毕竟妖兽出现地点不固定，万一遇到个会偷袭的，也好节省反应的时间。这方天地的灵气其实比圣地内要稍差一些，这也就意味着想要快速恢复灵力，只能动用丹药，光靠灵气是远远不够的。还好我早有准备，储物袋内别的不多，培元丹管够。还有陆恒这位仙二代数千灵石。咦？方圆1里之内没有发现任何一头妖兽的影子，我进来这太虚幻境应当算晚的，也不知排行榜现在什么情况。这第一的如雪居然已经杀了3头炼气期11层的妖兽，这是谁的弟子竟如此勇猛？进入秘境满打满算也才3个时辰，可这如雪竟已经杀了3头同境界的妖兽，这个名字怎么听着那么耳熟呢？难不成是柳如雪那小丫头片子？可她不是内门弟子吗？难道是为了灵气灌体，所以找了关系破例入外门杀妖榜？真是无耻啊！有大能师尊做后台的内门弟子，跑外门来混排名，这不是妥妥的作弊吗？外门谁能有他法宝多？突然，筑基初期修为的玄水蟒。这灵气反馈好生厉害，就这么一团灵气，不仅相当于10枚2品培元丹，还精纯的不用炼化太久。进来这么一趟，寻常弟子哪怕只杀了1头妖兽，就出去都赚大了。要是在这里不停的猎杀半月妖兽，再加上灵气灌体，岂不是突破筑基中期有望？山不救我，我救山，不能等着妖兽上门，要主动去找。现在时间是最宝贵的，一定不能浪费。这么快就换地图了，9变真火。这9变真火的消耗着实可怕，也只有在这太虚幻境能随意动用，换了别处若无万全，杀敌把握，还是别轻易动用了。有了9变真火，在接下来的一段时间，虾仁不分昼夜的屠杀妖兽，有充沛的灵石丹药恢复灵力，完全不用担心消耗。于是便在这般疯狂的屠杀下，虾仁的排名以一个不可思议的速度蹿升。最后稳稳停在外门杀妖榜第1的位置，唯一还有变化的只有屠杀妖兽的数字。等到了100这个数字，道爷的这个名字彻底让整个外门都震动了。这道爷究竟是谁的部下？竟然如此勇猛！这实力简直一骑绝尘了，莫非是哪个太上长老的私生子？不可能，这绝对不可能！这家伙究竟是谁？半月不到屠杀上百头同境妖兽，他真的一刻都不休息吗？这道爷究竟是何许人也，竟如此勇猛？你们还记得外门杀妖榜的最高纪录吗？我若没记错的话，那应当是200年前风长老所创下的153头。现在距离太虚幻境关闭还有4天，你们觉得这位道爷能不能破纪录？看这个速度，感觉最终数字可能接近，但要想破的话，估计不太可能。老疯子，你倒是悠闲，你来我这里做甚？最近太虚幻境开启，我正好有时间，便看了看情况。这一看不要紧，还真让我发现了一个好玩的事儿。什么好玩的？你还记得自己曾经创下的记录吗？记录？听你这话的语气，莫非有弟子要破了我的记录？嚯，咱们圣地外门居然还真杀出了一匹黑马！我若没记错的话，距关闭太虚幻境应当还有2天时间吧？不错，还有2天时间。若此只能继续杀下去，你的记录应当没可能保住了。这是个好事，说明我圣地弟子又将有一位天骄诞生了。我想让你徒弟帮个忙，让他帮忙动用阵法找一下。你徒弟守着太虚幻境大阵，若他用阵法探查，可比我大海捞针来得快多了。你想收他为徒？
如今丹田灵力已满，等一下灵气灌体，可借灌体力量直接冲击筑基中期。刚脱了裤子就完事儿，真不够爽利。明明只是一个看守废丹房的杂役弟子，可圣地内的2个顶尖大能却争着要收他为徒，为此2人不惜大打出手。快拜师，本长老乃是玄剑锋风无涯。本长老乃洞玄锋张化玄，也忝为圣地执法阁长老。哼，我先进来的。我先看上的人，你抢个什么劲？一边去，小子，你可愿拜本长老为师？自傲不是做噩梦啊！啊，噩梦！啊哈哈，我就说你老小子长得丑吧，你还不信？现在看到了吧？你看你把人孩子吓的。小子，我再问你一遍，你可愿拜本长老为师？哎，有了！承蒙长老厚爱，若能做长老弟子，那自然是求之不得的天大造化。只不过弟子就怕辜负了长老厚望啊！什么意思？弟子天赋不太好。天赋不好，你半年不到就筑基中期，甚至连外门杀妖榜记录都破了。你天赋还不好，你再不好还能比这老疯子差？他一个4品火灵根都200年合到后期了。合到后期，要死了要死了！就知道是太虚幻境惹的祸，可他们也没人说还有记录啊！早知道就再放点水了，就怕太高调惹人注目，始终没敢火力全开。不曾想还是出事了，造孽啊！看你小子支支吾吾的这模样，你不能只有3品灵根吧？不是就是1品5行灵根。1品还5行灵根，应该还好吧？你是怎么这么快修炼到筑基中期的？嗨，弟子误吃过1株仙草，加上这次的灵气灌体，所以就……仙草？那你可知那仙草是何种模样？就正常草的模样。说实话，我其实也挺糊涂的。哎，若是如此，那这仙草可真是被糟蹋了。老登，你这就有些侮辱人了吧？那个张长老，那您看我还配当您弟子吗？要是可以，那我这就收拾收拾。老疯子，你不是也想收徒弟吗？这小子让给你了，我想起来我还有事，这便先走了。小子，你可愿拜我为师？长老，您不嫌弃我？当然嫌弃。那您还要收我？虽说你小子天赋太差，不过既然能走到这一步，应当也是有气运在身的。气运看似虚无缥缈，可却是真实存在。像老张这般7品木灵根天赋，还有个好家世，修炼顺风顺水的，对气运的感触就不如我深厚。因为我正是靠着气运和努力才能走到今天。我之所以决定收下你，也正是因为在你身上看到了我当初的影子。原来如此。你灵根天赋实在差得出奇，我想象不到多大的气运能让你有所成就，所以你只能做个记名弟子。你可愿意？这个若是没有炼宝炉，这记名弟子我二话不说就答应了。合到后期大能的记名弟子，傻子才不想当。只不过我特么离不开这整个圣地的丹药啊！你小子不会不愿意吧？这小子特么怎么是？我堂堂合道后期大能收徒，要是被人拒绝，还是被个杂役拒绝，这要传出去了，我丢不起这个人啊！这小子忒不上道了。风长老，不是小子不愿意，只不过……若长老能答应弟子一个条件，那弟子便立刻磕头拜师。你说说看。弟子只想在废丹房修炼，不想入内门。为何？因为弟子怕学无所成，给长老丢人，倒不如就一直在废丹房这里待着，也省得被人笑话。这样不错，算你小子懂点人事。你说的很对，那这记名弟子一事便天知地知，你知我知，除非你有不得已的理由，否则在外就别说我是你师傅了。老登啊，你这话说的有点扎心了。哇，真奇！对了，为师还不知徒儿你的姓名。徒儿名叫秦虾人。你既是5行灵根，那你修炼的可是瑶光5行仙诀？正是。
只不过徒儿只有修炼到筑基期的部分。这不要紧，我这里有全套的。多谢师傅。一点小事罢了。另外，这五行仙诀内有一门大五行神光的神通不错，你可以修炼一下。再一个，你既身为我风无涯的弟子，自是不能寒酸了。你可缺法宝？法宝？徒儿不敢欺瞒师傅，徒儿甚至连一柄铁剑都没有。那外门执事弟子孟八皮将徒儿一切资源都扣下了，徒儿是敢怒不敢言啊！就连进太虚幻境和妖兽搏杀，都是靠着一双肉拳。若非仙草残余力量帮助，徒儿恐怕早就从太虚幻境里边被赶出来了。你师傅我当年也没少受这些弟子的鸟气，不曾想这100来年过去了，这些个执事弟子还是这般不堪。这块内门弟子令牌给你，你以神识烙印姓名在其上。你虽在此地修炼，但从现在开始，你就是内门弟子。那孟八皮再敢过来，你就将令牌拿给他看，好好教训他。徒儿多谢师傅。还有这一套五行法剑也给你，这是为师年轻时偶然得到，可惜修行功法不契合，无法祭炼。一套极品法器出现在风无涯手上，一共5柄法剑，皆以五行矿石所打造，剑身闪烁5色灵光，铭刻阵纹，剑与剑之间互有联系。这法剑一经施展，可布五行剑阵，威力比寻常下品灵器也不差多少。最关键的，此套法剑未来可融合更强五行材料，身为灵器，有一定成长性。这师傅好啊，这师傅真是没白认啊！别的不说，就这五行仙诀的后续功法，那都省了多大力气和多少灵石，何况还有内门身份和一套不俗的法剑。徒儿多谢师傅。一连3个响头，喝的血都出来了。虽说是用灵力逼出来的，可那份感激没有作假。在这圣地内，风无涯是第一个对我虾人这么好的人，不管是记名弟子还是真传弟子，从今日起，风无涯就是我虾人的师傅，一辈子的师傅，师不负当一声报之。这小徒弟看着心眼多了些，可还是蛮孝顺的。好了，为师还有事要做，就不多待了。你好生修炼，若有不懂的，随时持令牌去玄剑峰来找为师。是师傅，这就成了内门弟子。嘿嘿，道爷我有师傅了，还是一位河道后期大能。老六明知道自己炼丹一定会失败，却还是要将珍贵无比的药材投入丹炉。突然看到炸炉后的废丹虾人不仅不生气，反而异常高兴，因为他有一个炼宝炉，只要将炼制的废丹跟同阶妖丹同时放入其中，就会得到极品丹药。嚯，好浓郁的灵气，这五行丹卖相不错，希望便宜师傅给的丹方不会让我太失望。好家伙，这一颗五行丹的药力真是恐怖如斯，一颗足以顶得上几10枚培元丹了，而且更容易炼化。不愧是师傅送的丹方，简直是为我这五行灵根量身打造的丹药。有了这五行丹，突破筑基后期指日可待，现在可以大规模收购五行灵药了。秦师弟这是要出门？师弟，你这个令牌哪来的？宗门一个神秘大能上赶着来收我为徒，我勉为其难拜入其门下，怎么你有意见？孟胖子，我给你重新组织语言的机会，你好好想想，现如今究竟该如何叫我，如何跟我说话？师弟，咱哥俩的感情应该不必拘泥于那些俗礼吧？怎么你不愿意叫？也不是，只是这个，我打算去拜会一下执法科弟子，你想一起去吗？兄若伯欺，弟自当拜之。师弟拜见师兄。算你老小子聪明。说吧，来找我这位师兄有什么事？是这样，师兄有家里仆人往山门送为一封信，守山杂役一听是师兄的家里人，二话不说就把信转交到了我的手上，请师兄阅览。书信，离家半年，这还是家里人第一次给我写信，看看便宜爹娘有什么事，这一段时间不见，还真有些想他们了。别按了，有屁快放，我现在要出去办点事，没时间和你浪费。
师兄既已猜到，那师弟也就不卖关子了。师兄应当知晓师弟，师弟不是个坏人，只是贪点小钱罢了。所以，还请师兄大人有大量，别去执法阁那里举报师弟，留师弟一条生路。想让我放你这一次？可以，你把银子、零食和丹药都还给我，我自然不会追究。师弟现在囊中羞涩，可否请师兄宽限一些时日？囊中羞涩？你特么糊弄鬼呢！你孟胖子要是囊中羞涩，那这圣地外门还有妇人吗？不敢欺瞒师兄，师弟近几日着实不富裕，不过师弟可以向师兄写个保证书，3月内必定归还一切银子、零食和丹药。3月？那我若是不答应呢？那师弟只好陪师兄走一趟执法阁了。这孟胖子居然宁可去执法阁也不赔偿，难道真的一穷二白了？不太对啊，这货平常可没少往自己那里捞东西。要说外门谁最富不清楚，可执事弟子里谁最能捞？这货认第二，没人敢认第一。如此多的资源，如何会没得这么迅猛？你被人打劫了？不是，这个中原有比较复杂，一时半会儿说不清楚。不过师兄可以放心，师弟3月内一定可以将一切都还上。算了，看在咱们师兄弟一场的份上，我就给你3个月的时间。多谢秦师兄。从杂役峰离开，虾人没有立刻往老家淮南府赶，而是前往任务阁挑选那门任务。既然要出圣地，正好顺路完成几件内门任务，也好给以后的修炼留出更多时间来。柳如烟啊，柳如烟，我现在已经是内门弟子了。当初你为了我这个杂役，真是煞费苦心。为了我这点醋包的这么多顿饺子，我也足以傲视整个宗门了。我说你当时怎的一点都不生气？原来是早有脱身的法子。好你个虾人，我还真是小看你了。找我什么事？你说我为什么过来？我问你，我的阵旗呢？阵旗？什么阵旗？你还敢装傻？我问你，我的封山镇阵旗呢？看在秦柳两家以往的情分上，我可以容忍你1次2次的过分，可你要是一而再再而三的过分，那就别怪我不讲情面。哼，你还不讲情面？你拿了我的法宝，你还不讲情面？我看你是找死！这怎么可能？我说了，你若是太过分，我一定不会再留情面。这一次只是给你的警告，若再有下次，可就不是疼一下那么简单。另外，最后再提醒你一句，我如今已拜师入内门，待下次离开圣地，我会亲自登门退婚。你可以回去告诉你姐姐，让她不必再费力针对我，因为从今以后，我和她再无任何瓜葛，自此彻底相忘于仙路之上。凭什么？难不成是虾人用姐姐的名号蒙骗了某位内门元婴之上的长老，从他那里得来了全力支持，然后才在这么短的时间内有所突破，并且顺利进了内门？是了，一定是这样。姐姐身为圣帝圣女，肯定有许多长老要巴结她，可又不敢主动登门，也不知晓婚约内情，这才找到虾人，被他给蒙在鼓里。姓秦的，你给姑奶奶等着，我这就去找姐姐。到时候查出是哪位长老帮你，今日之辱，姑奶奶一定10倍100倍奉还。解决完柳如雪的事后，虾人继续前往任务。虾师弟安好，我闭关突破到筑基期了，若师弟有空，可来太清峰下安宁小院一叙。是云容师姐的传音，几个月不见，还是怪想念的。整个圣地也就云容师姐是为数不多可交之人，眼下家中有事，这次还是算了吧。恭喜师姐筑基成功，我要回家处理一点私事，等回山后，我必登门拜访。那好，师弟一路小心，最近东域魔修不太安分，师弟若出圣地，一定要小心魔修动向。我记下了，多谢师姐告知。来到任务阁，虾人取了2个适合自己的任务，便匆匆离开宗门。还是真够佩服老爹老娘的，都这把年纪了，竟愣是给我生了个弟弟出来，这是看大号练废了，准备再练个小号。小子，你可想死老娘了？好个种，别让咱家绝户了。回来就好，回来就好啊！爹娘生孩子这事情，老子的弟弟也敢动，真是活腻了啊！果然是蛊虫，去找你的前主人。此次多亏小仙师出手，怕什么？有仙师再翻不出什么风浪。来来，喝酒。原来是你。小石头生病，你要救他，应该去找郎中。你来我这里做什么？给你的勇气。筑基初期修士。我虾人的好消息啊！大少爷他回来了。这臭小子刚回来就让人担心，自己一个人跑出去这么扯，会因此而陪葬的。
凭什么？就凭那个垃圾有个筑基中期的师傅。儿子，秦咱家哪里惹得起呀？爹，你放心好了，没事的。另外提醒你一下，就是将那蛊虫可让小石头看起来像得了先天不治之症。这怎么可能？这还能有假？我说老爹，您对您儿子也太没信心了吧？不是我没信心，那不是你也能下得去毒手。我打死你个混账东西！派人去把老二喊。爹，您觉得二叔不知道我堂兄做这件事？你二叔肯定不知道。说句实话，你二叔本事，你杀了他的徒弟，他肯定不会善罢甘休。为今之计，你最好是先回圣地躲一阵子，等风声过了再回。这是我藏的15000两私房钱，你拿着，到了圣地让自己过得好点。爹，我当初临走之前，你可不是这么说的。你不是说私房钱都没了吗？我那不是希望你知难而退，早点回家来吗？爹，你放心吧，那个杜仙师伤不了我的。突然，一道淡金色剑光从夜空轰然掠来。秦家的孽障，还我徒儿命来！林家的孽障，还我徒儿命来！炼气期12层大圆满，你便是杀了我徒弟江郊的小子。杜仙师，此事事出有因，还望杜仙师能够明察。明察？你儿子杀了我徒弟，你让我明察？秦良，我看在柳家主的面子上，不想迁怒你秦家，可你儿子今日必须给老夫一个交代。杜仙师，江郊小仙师蛊惑我侄子秦玉，对我幼子下蛊，欲要谋夺我秦家家产，此事本该是我秦家要讨个公道。
只是不曾想，长子虾仁从圣地归来，拜师内门长老，习练一身本事，救了幼子，又杀了高徒。于我秦家而言，此事已是一报还一报。当然了，秦某也知晓杜仙师心中怒火，若杜仙师肯就此罢手，秦某愿散尽家财，以平杜仙师心中之怒。老爹真不愧是装糊涂的高手啊，愣是把堂兄给洗白了，直接站在道德制高点上指指点点。散尽家财，你以为我徒弟的命是能用银子来衡量的吗？秦良，你一介凡人，不过与柳家和朝廷亲王有旧，也敢在老夫面前讨价还价。还有，你以为老夫在府城待了这么多个月，不清楚你儿子什么情况吗？柳家早已知晓。你儿子打着如烟圣女的名头，在圣地招摇撞骗，不然凭他一品五行灵根的废物天赋，也能修炼到如今境界，还入内门，凭他也配。秦良，杀人偿命天经地义，你儿子杀了我徒弟，那自当用他的命来还。上梁不正下梁歪，有你这样的师傅，你徒弟死得不冤。臭小子，快走啊！去死吧！你已成了筑基修士，这怎么可能？臭小子，你这是吃了什么仙丹？怎么一下子变得如此厉害？这可不是吃了仙丹，只是我先前隐藏了境界罢了。此地空间狭小，施展不开。你若有胆子，便跟我去城外做过一场。我若输了，我便给你徒弟赔命；可若赢了，则你下去陪你徒弟，不知阁下敢否？那这么一来，就算杀了他，圣地恐怕也不会追究什么。就算要追究，了不起便去别域躲一阵子就是。若以为有上品法器便可与老夫匹敌，那我只能说你小子大错特错。错还是对，打过才知道。臭小子，就这么飞走了？不对，臭小子境界比杜仲要低，这贸然出城，那不是把自己往死路上逼吗？快给我备车，我要去柳家一趟。另外别告诉夫人此间发生了什么，就和她说刚才有天外陨石坠落。小子，敢杀老夫的弟子，今日你必死无疑。你倒是自信，只不过此地将要死人是一定的，但那个人是你，而不是我。也不再隐藏，虾仁筑基中期的气势尽数爆发，杜仲面上笑容瞬间凝固。你可以安心的上路了。哼。这是什么法术，竟能让法器变得如此沉重？此子好强的灵力，这怎么和柳家圣女传回的消息完全不一样？有意思，看来你这老家伙也有些能耐。不过也好，这样干掉你之后，倒也能赚个辛苦钱。阵法，好厉害的上品法器！虾仁，你杀不了我，我也杀不了你。不若你我就此罢手如何？罢手？不好意思，我这人从来一诺千金，说杀你就一定要杀你。九变真火，大五行神光。你柳家特么的管这叫一品五行灵根的废物！不，同时用出来这两招还挺累的，估计老爹要等急了，还是先回家再清点战利品吧。爹，我知道错了，爹你饶了我吧，疼死我了。哎呦，是我秦家的小仙师凯旋归来了，快让咱们这些老家伙瞻仰瞻仰我秦家小仙师的风采。虾仁回来了，见过二叔，诸位叔公叔祖。虾仁，那杜仲没把你怎么样吧？我没事，没事就好。二叔，你知道我爹娘去哪了吗？他们去找柳家帮忙去了。对了，虾仁，那杜仲可是就此罢手了。二叔，我去一趟柳家，等回来再和你细说此事。兄长这么晚过来，可是有什么要紧的事？是有一件事要麻烦贤弟，是关于犬子琴。向杜仙师求情一事，兄长还是莫要提了。贤弟此话何意？虾仁可也是你看着长大的，你难道要见死不救不成？此言差矣，不是我不想救，实在是我爱莫能助啊。杜仙师爱徒被杀，怒火滔天，我若说了，怕不是连我柳家也要遭难。贤弟说出这话，可是在当你兄长是没见识的莽夫不成？兄长别急，贤弟不是想袖手旁观，只是得先为我柳家族人着想。你这么说，还不是想袖手旁观？你看，你又急，将婚书拿出来吧。
婚书？拿婚书做什么？既然兄长如此着急，可我又一时没个好办法，只能出此下策了。爹，婚书。兄长应该也知道，现在我柳家一切都是如烟说了算，所以要想让杜仙师罢手，只能以如烟的名义来劝说。可你也知道，如烟这丫头对虾仁始终有些意见，若知晓我帮了虾仁，肯定要记恨我这个做爹的。但以咱们两家的关系，我又不能不帮，那就只能用解除婚约来和如烟讲条件了。柳童，我当初真是看错了你，看错了你柳家一家子。兄长，我若是你，便将这张婚书和你秦家那张婚书一同撕毁，毕竟虾仁的命可耽误不得。这门婚事可以解除，但不是你柳家退婚，而是我秦家人休了他柳如烟。这门婚事可以解除，但不是你柳家退婚，而是我家人休了他柳如烟。儿子，你怎么样？那杜仲没伤到你哪了？那姓杜的已经被我杀了。这不是杜仙师的法剑吗？你居然能杀得了杜仙师？杀他很难吗？这也就大半年没见，臭小子怎变得如此厉害？这还是咱们的种吗？可你不是只有练气七修为吗？我是什么修为？你还是再向你2个女儿确认一下为好。娘，把婚书给我。哎，好。柳叔，这门婚事咱们今晚就算正式解除了，但这婚书我目前不打算将其撕毁。为什么？柳叔，你想解除婚约，侄儿求之不得，可你威胁我爹娘的做法，侄儿不喜欢，所以这张婚书我不打算就这么撕了。我打算在1年半之后的那门大比上，当着全圣地弟子的面，将他和我家的那张婚书一起撕毁。你要是感兴趣，也可以去现场好好观赏一番，那一定很精彩。你莫非想当众修啊？不对，你是想用婚书来威胁如烟，好继续打着他的旗号在圣地招摇撞骗。随你们怎么想，此事我已经决定了，谁也改变不了。爹娘，咱们回家去。站住！坏了，虾儿，柳家这是要来硬的了。眼前张平境界为筑基中期，若没有刻意隐藏境界，倒是不必太过忌惮。娘，你尽管放宽心，一切有我。不知这位道友怎么称呼？七星峰内门弟子张平。原来是张师兄当面，不知张师兄此来柳家所为何事？你之前打伤了如雪师妹，所以我特意过来帮她讨个公道。好家伙，原来是一只死舔狗！你小子居然敢打伤雪儿，我看你是活得不耐烦了。你哪只眼睛看见我打伤她了？明明是那丫头找我麻烦，好不好？放屁！雪儿师妹说了，就是你主动打伤她的。今天我要不好好教训你，我张平2字倒着写。张平师兄此子屡屡打着雪儿的旗号，在圣地招摇撞骗。你好好教训他，最好是废了修为，将其关入我柳家地牢。兄长放心，这小子他跑不了。爹娘，你们站在阵法里边，稍等片刻。这是雪儿师妹的封山阵吧？果然在你手里，小子，今天晚上谁来也救不了你了。杀！同门禁止相残，这圣地规矩你是一点儿不在乎啊？筑基中期，你不是筑基初期吗？你都能突破中期，我为何不能？你也配合我比？小子，我这便让你知道何谓同境之间亦有差距。火蛟符去，中品灵符不好，这一击的力量相当于筑基后期全力一击，绝对不能硬接。火光剑盾。开跑！伯父。想救人，我这就送你去里边陪他父子俩。大五行神光，大五行神光，这怎么可能？你才进入圣地多久，如何能修炼出大五行神光？半灵气。张师兄，可还要继续打下去？张师兄，承让了。你干什么？当然是摸尸啊！你败了，你的东西都是我的战利品。不是看在同门份上，裤衩子都给你扒了。儿子，刚才那真的是你吗？真是太帅了！不是我还能有谁？快回家，娘给你找的那几个姑娘，要是知道你有如此本事，肯定服服帖帖的伺候你。瞎引！你若识相，就将2张婚书全都交出来，否则整个秦家都要受你牵连。我倒想问问，你凭什么认为你柳家能威胁到我秦家？
张师兄，告诉你的未来大舅哥，这令牌代表着什么？兄长，这是我圣地的内门弟子令牌。你给老子听着，老子不光是内门弟子，也还拜了一位大能做师傅。你柳家若敢动我父母和族人，哪怕一根头发，老子都要杀的你柳家鸡犬不留，即便是一枚鸡蛋，都得给你摇散黄了。听明白了吗？知道了。看看杜仙师手里都有些什么宝贝。法器怎么就这么2件？这杜仙师身家不太行啊！灵石1万块，灵符没有，2品培元丹10瓶。筑基初期妖丹10枚，这还不错，又可以炼制石炉子2品丹药。有这10枚妖丹，今晚的亏损已经足可抹平了。再往下找找，这还有一堆锦盒，估摸着放的应当是一些灵药。鬼面草。本打算明早就去毒瘴林，不曾想这位杜仙师竟提前帮我把任务完成了。看不出啊，他人还怪好的嘞。这是什么？阳惊天，什么鬼东西？难道是霸道的上古仙丹？不对，身体莫名有些燥热。自傲，老登你好歹也是个筑基中期修士，居然还要借助外力，真他妈给修仙者丢人。这个劲挺大，先收起来，以后可能用得上。伯父兄长心神受损，急需上等养神丹治疗，师妹须得尽快寻一位师兄送来。1年半之后，好个1年半之后，不过一个1品5行灵根，也敢如此放肆，竟还敢伤我父亲兄长！虾仁，你真以为我动不了你吗？就算你真拜师大能长老，我若想废你，也不过一句话的事。虾仁，这是你逼我的，此事纵然让师尊知晓，我也能占得上一个理字。